大自然充满了生命的活力和奇迹，但也可能是相当恶心的。很多动物事实通常不会出现在自然纪录片中。这些动物是有生命的，而且生活的习性相当恶心。你喜欢的一些动物天生就会做一些我们通常不会讨论的事情。一旦你看完今天的影片，你就不会再以同样的方式看待动物了。大家好，我是阿 Win， 今天要跟大家聊聊超恶心的动物事实。当蝎子的尾巴被抓住时，它们仍然可以逃脱。蝎子会不停地扭动，直到尾巴掉下来。断掉的毒蝎尾将继续试图刺穿攻击者，以帮助迷惑敌人，让蝎子有机会逃跑。这一切听起来像是一种非常酷和实用的防御机制。你们在听我说完。问题是，蝎子的尾部不仅仅有一根毒刺，这也是它们肛门的部位，而且尾巴不会再长出来了，所以就会造成蝎子的余生都会便秘，让它们在生理上无法自然排便，所以它们的内脏会逐渐被大便填满，直到爆炸。但即便如此，这情况发生之前也要经历很长一段时间的折磨。当它们的排泄物被堵塞时，体内排泄物的压力变得如此强烈，以至于它们的另一部分尾巴也被炸飞，然后它们又再次被填满。最后，蝎子会在痛苦中度过8个月，最终才会死去。当雄性长鼻猴对你生气时，它们会让你知道，它们会上蹿下跳，摇晃树枝，露出牙齿，它们会萌生出纯粹的仇恨。长鼻猴有一个奇怪的特征，当然，除了它们的鼻子之外，它们还有一个永远处于勃起状态的鲜红色性器官。这并不是因为它们生气而勃起的，我等下再告诉你们为什么。不过，当它们生气的时候，它们会确保你真的看到。它们会把双腿尽可能的打开，然后朝你推过去。这并不是那种只在少数情况下发生的事情。这是长鼻猴对每一种威胁的首选动作。一旦软下去，那这只猴子在种群里可算是地位不保了，还会被其他雄性欺负。一个种群中所有的雌性长鼻猴都会跟随着猴王，所以猴王的性器官一定要24小时金枪不倒，不然会很没面子。科学家解释，这可能是最原始的生殖崇拜。在一个长鼻猴的社会中，只有2个阶级，一群是由一个雄性猴王带着一堆的母猴，另一个就是整群的单身雄性群体。猴王不只要保护大家不受天敌的伤害，也要提防同类抢夺他的老婆。更要命的是，猴王还要完成3妻6妾的性欲要求。一旦母猴发出这种信号，猴王是不能拒绝的。性生活就像履行义务，就像一条流水线上的工人。如果猴王吃不消的时候不能满足每位老婆，他就会慢慢的被遗弃。所以当其他雄性来挑战猴王的时候，他们会展示性器官。我的理解是，看谁的比较大，比不赢的就会默默离开。长鼻猴永久勃起的性器官是该物种独有的，所以别羡慕猴王啊，猴王不好当。你是要当一天的国王，还是要当一辈子的光棍呢？这个恐怖的小插曲来自印度，那里有神圣的恒河。恒河是印度最大的河流，为超过5亿人提供水。这条河因很多原因而闻名，其中一个更有趣的原因是，印度教会将逝去的亲人带到恒河水中作为最后安息的仪式。这种做法造成了一个相当恶心又恐怖的问题，因为有太多的尸体漂浮在恒河上和恒河里。想要解决这样一个问题的办法是，在水中引入一些可以清除所有腐烂尸体的东西。这就是为什么印度会投资大量的金钱到龟类养殖场。自1990年以来，也有2.4万只经过特殊训练的乌龟在恒河中放生。它们的目的只有一个，就是清除腐肉，也包括人类遗体。这些被放生的乌龟，从孵化的那一刻起，就被严格的以死鱼为食。这使它们只喜欢吃河里的腐肉，而不会去攻击活人。此外，龟鳖类还具有宗教意义，因此人们在文化上可以接受将自己身体的最终命运想象为水生生物的食物。起初，这些嗜肉的乌龟起到了一定的作用，
但当他们在野外时，政府并没有给予他们过多的关注。可悲的是，许多乌龟被偷猎并大量捕杀，最后也没有更多的动物来清除腐烂的尸体。视纹基蛙是一种很小的青蛙，只有2.5厘米长。它可以在东南亚的森林和稀树草原中找到，经常在落叶下安家。如果附近没有任何的叶子，它们就在巨大的发臭的象粪堆里安家。事实证明，只要你能接受这种气味，大象的粪便也可以是一个很棒的家。青蛙不仅可以躲避猛烈的阳光，而且还能得到各种食物。它们可以挑选爬过象粪堆的昆虫，当没有足够的虫子吃时，它们就啃食大象没有完全消化的剩余食物块。这些两栖动物并不是生活在粪便中的唯一动物哦。一个粪便堆本身就可以成为一个小型的生态系统，因此许多动物都渴望直接搬到大象的粪便堆中，使之成为它们可以称之为自己的家。树袋熊并不是你想象的那样，你可能会看到一只可爱的小树袋熊依附在那棵桉树上，它的外表确实是很可爱，但也可能具有欺骗性。这些令人喜爱的小野兽和我们不一样，进化只给了它们一个可以撒尿、便便和繁殖的开口，它被称为泄殖腔，所以大多数的树袋熊身上都布满了衣原体。进化给树袋熊打出了一些其他可疑的牌，这些动物只吃一种东西——桉树叶，而小树袋熊不能消化桉树叶中的毒，它们唯一的生存方法就是吃它们母亲的便便，确切的说，不是便便，而是一种消化程度较低的软便，就在它感染衣原体的泄殖腔里。科学家表示，在2008年的树袋熊群体中，衣原体感染率非常低，大约为10%。到2015年，这数字已经上升到了60%，而现在约有85%的树袋熊群体感染了这种细菌。感染衣原体可能导致树袋熊出现性传播疾病、不孕、呼吸系统疾病等。即便它们存活下来，它们也无法繁殖了。衣原体是它们生存面临的巨大威胁。你还知道哪些很恶心的动物事实吗？好的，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感谢你的观看。如果你喜欢，请帮我点赞分享，谢谢。